曾文溪北边的堤防道路，过了高速公路涵洞了，要往下面错了，乌竹林了，张双部了，前进，前方会看到那个，就是西港大桥附近。转个弯不远就到西港大桥那边，西港大桥北端，西港大桥，你看三河寮哦，通通。前方不远处就会看到西港大桥北端。大桥北端桥头，哦，这边可以到乌竹林，搞定了。哦，神教镇头真的在下面错，这里很多了哈。哦，到下面错这里很多了哈。神教镇头在西港乡绕境活动第3天，上午8点半过后。在这个曾文溪堤防北边这边，下面错了乌竹林了，张双部这边。